大家好，我是可嘉妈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这里每天分享各种实用的养生知识，希望能给您带来健康。如果觉得本视频还不错的话，请给我点个赞加订阅，非常感谢您的支持。现在的天气非常的炎热，很多人都不愿意出门，喜欢待在空调房里，很多超市和商场都是开着空调的。待在空调房里面忽冷忽热，特别是很多小朋友特别容易感冒，而且一感冒就很容易咳嗽，特别是一到晚上咳嗽就会更加的明显，一躺下床就开始咳个不停，甚至咳嗽到呕吐，一整晚都无法入睡，非常折磨人。不管是大人孩子咳嗽，对于生活和影响非常的大，尤其是夜间咳嗽，让人不得安宁，也休息不好。孩子咳嗽，家长看着也特别的心痛，恨不得有什么灵丹妙药可以帮孩子止咳。从体质上来讲，咳嗽它并不是一种病，而是一种症状，一种身体为了排出病邪的保护性反应，并不一定是坏事。那如果你盲目的给孩子吃止咳药的话，那很容易损伤脾胃的，使孩子的抵抗力更加弱，病情就更容易反复。所以这个时候食疗是尤为重要的。今天我们就用无花果给大家分享一道润肺止咳的汤。夏天正是无花果成熟上市的季节，而且价格也实惠。它不管是当成水果吃，或者是煲汤、炖汤，都可以起到润肺止咳的作用。无花果全身都是宝，它的果皮、果肉都可以入药，可以很好的润肺止咳，还可以健脾胃。搭配其他几种食材，更是咳嗽的克星。无花果味甘性凉，入肺、胃、大肠经。无花果它有非常好的清热作用，对于咽喉肿痛、声音嘶哑有很好的治疗效果。无花果它不仅是一种常食用的水果，比较温和，可以有非常好的润肺作用。在咳嗽的时候吃上一些，对于痰液增多的患者，可以作为一个辅助治疗的作用，还可以快速的止咳。从中医的食疗角度上讲，无花果是入肺经，对于一些肺燥所导致的咳嗽、咳痰、咳血患者，适当的用无花果这样吃，能够很好的滋补肺经，有很好的润肺、化痰、止咳的作用。无花果当中还含有丰富的维生素，而维生素构成了体内很多酶和辅酶，对于调节体内生化代谢的作用非常明显。因此吃无花果能够补充维生素，能够让肤色变好，能够让免疫力得到提高，促进身体健康，作用非常明显。无花果用清水把它清洗干净，然后切成小块，切好先装入盘中备用。接着再来准备1小节的铁棍山药。山药在我们的日常生活中和临床上都是非常熟悉的一类药食同源的食材。山药有很多的功效，山药能够健脾益胃，山药中含有很多的淀粉酶或者是氧化酶，有助于脾胃系统功能的恢复，以及能够平补脾胃，对于脾胃系统病都有治疗效果。山药还能够益肺止咳，山药中含有滋阴润肺的作用物质，并且能够益肺气、养肺阴，对于肺虚久咳的疾病有比较好的治疗效果。山药还能够降低血糖。山药虽然吃起来黏黏的，那是一种黏蛋白，可以有效的降低血糖。对于主食、碳水化合物相比，山药含糖量是比较低的。糖尿病患者也是可以吃山药来降低血糖的。总的来说，山药对于平常日常生活中临床上都是有非常丰富营养价值和治疗效果的。在临床上可以选择山药来作为病人的食材。去皮后的山药把它切成薄片，切好先装入盘中备用。
接着我们再加入1小块的老冰糖。冰糖的功效有润肺、止咳、益气和胃、保护呼吸道、上皮黏膜、排毒等。冰糖入脾、肺2经，有润肺止咳的作用，可以用来配伍不同的中药和食材，有治疗糖中带血的作用。冰糖味甘性平，有益气和胃的功效，可以有效地补充体内元素，保护胃肠道。冰糖中富含维生素 A， 可以有效地保护呼吸道、上皮黏膜，增强免疫球蛋白的功能，预防呼吸道感染。所以肺不好或者是咳嗽痰多的人，也可以适当的吃上一些冰糖。接着再准备15克的百合。百合它是一种药食兼优的滋补佳品，四季皆可应用，具有宁心安神、美容滋润的作用，可以润燥止咳等功效。百合含有莲叶质，具有润燥清热的作用，尤其是夏天天气炎热，滋补润燥的效果会更好，可以缓解肺燥、咳嗽等症状，是养肺的天然食材。百合还能够清心除烦、宁心安神，可用于余热末梢、神思恍惚、失眠多梦、心情抑郁等病症。把百合清洗干净，然后直接放入锅中，先加入清水，把百合煮上15分钟的时间。接着再来准备5克的枸杞。枸杞具有补肝肾，对于滋润肺阴的功效特别强，适合缓解肝肾阴虚、早衰以及肺阴虚引起的干咳、盗汗等病症。枸杞入肺经，具有润肺、止咳、生津的功效，对于虚劳咳嗽引起的消渴、隐隐、咳嗽、血症，具有辅助治疗的效果。枸杞也是我们日常生活中常用的滋补品，特别是中老年朋友平时多喝枸杞水，能够起到非常好的强身健体的作用。这个时候我们的百合也煮得差不多啦，打开盖子，把其他的食材也倒进来，继续再煮上10分钟的时间。亲爱的朋友们，视频看到这里啦，一个红心对您来说只是举手之劳，对我来说可以高兴的睡不着觉。这个视频麻烦您帮忙点一个免费的小红心吧，辛苦大家啦。15分钟后，我们打开盖子，把枸杞加进来，继续焖上2-3分钟。像这样一道非常好喝的润肺止咳汤就做好啦。这道汤它有很好的清肺、化痰、润肺止咳的作用，它不但能够清除肺热，还能够消除肺部与气管中的炎症，而且它还含有大量的天然粘液物质，能够生津润肺。它对人类的肺燥以及咳嗽、咳痰、咳喘、痰黄都有非常好的调理作用。喜欢的朋友可以收藏起来试试哟。好啦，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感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期再见。